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和大家说的是意大利的冰淇淋 gelato。去年夏天，大着肚子的我没有少吃这些冰淇淋。意大利的冰淇淋呢，可以分为两大类，一种就是水果味，另外一种就是奶味比较重的，比如说提拉米苏啊，奶油味啊。个人比较推荐的是那个开心果味 pistachio， 还有奶油 crema， 还有 riso 也不错的。当你进入一家冰淇淋店的时候，你要先想好你是要用那个甜筒呢，就是那个 cono， 是要这种下面脆皮的甜筒，还是说要那个 copetta 就是一个怎么说呢，纸杯吧，小纸杯。对，完了之后他还问你要不要一个 banana。 一般情况下最便宜的是2.5块或者2块钱一个。拌奶呢就是鲜奶油，个人是非常推荐的哦。冰淇淋店里面一般也都会有新鲜的酸奶，酸奶我也很喜欢喝了，不是喝的，是吃的，这里的酸奶是吃的，味道也很不错，大家都可以试试看哦。如今看到这些冰淇淋还会想到当时多年前的我拿着2块钱的硬币在想着在要选什么味道的冰淇淋而徘徊在门口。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如果喜欢这个视频请支持我点点赞，谢谢。